在跟各位看官盖盖当年那个实在有够长的寒假之前呢、啊、请先瞧瞧，这就是咱们呱呱坠地吃喝拉撒然后拔高变嗓子长青春痘的地方。咱们的老爸们呢职业全都一样，干嘛的嘞？大哥大姐你们猜猜看呢、啊、啊什么你猜对了，真聪明。哎，要说这个打仗啊，那俺可不是吹牛的嘞啊，俺告诉你啊，当年在古宁头，你看看，哎，这是什么啊？这就是古宁头留下来的呗。哎，我跟你说，趴着都翻不了什么。拿着枪，哎呀，你那有什么了不起啊？哎，八二三炮战你们没经历过吧？那个时候啊，哎，我就在锦门呢，打起来了。好了，好汉不吃当年勇，摇臂三扣，你那个算什么？那我跟你说，赶紧的，我跟你说，来，看看，快来看看，我这个里头是还有两个子弹头在里头嘞，你看看。耶，你怎么打的猴子？摸摸看，摸摸看吧，摸摸啊。好多血这么长啊！我跟你说啊，这个里头还有两个子弹头在里头，摸摸看。也许是老爸们职业的关系啊，我们的身边随时都充满着战斗的气息。老爸们外战，老妈们呢内战。饿了，金河一条龙，这老子的油服了，这个牌子是烧了八辈子没了，我现在补不了，我补上了。说什么东西啊？我不打不过呀！好了好了，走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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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好大力，我们回家了，回去了。至于我们呢，则忙着世界大战。那个年头啊，哨棒正疯狂，尽管我们的年龄和个头啊都超过了一大截，但我们的哥们马丁说这是寓教于乐。因为很明显的，在那种年纪里，我们打架的兴趣比打球啊是大得多了。怎么样，不还是算？到底怎么样嘛？不了不了不了。报什么报？有没有搞错啊？什么狗屁裁判嘛？到底会判的？你他妈白痴啊！这么漂亮的小面球，你说报？白痴是你叫老老子打了你变白痴？为什么呀？我就喜欢叫白痴。快点啊，报告舰长，好，
知道我没带手套，还丢那么用力，想把这指定了。那时候啊，我们的比数通常是以两队挂彩的人数来计算。哦，对，当时我们还编了一首对歌，到现在我还记得其中两句是头破血流终不悔，我们是千锤百炼钢铁兵，怎么样，够劲够帅吧？不过也够夸张的了。快，但不管如何，这样一支血气方刚的钢铁部队，每逢假日我们所等待的便只有两种事情，打球以及战斗。这个故事啊，便是从这一次战斗开始的。哎，脚抓紧一点啊，放心，没问题。抓紧抓紧啊！快上吧，快往上点，小心点，抓好抓好。你知不知道？再带下去多危险！你知不知道？是啊，真是的，偷飞香肠什么了不起嘛？太不通人情了，搞不清楚状况。人家小孩子，你也跟着人家不懂事，真是的，不清楚，真的是不跟你玩了。哎，是你们偷我香肠，不是我呀！死老大，你赔我的狗笼啊！赔我的狗！哎哎，别跑，别跑啊！你这个幼娘是没娘养的！我告诉你啊，你下次让我逮着了，我让你吃不了兜着走！哼！他妈的，吃个香肠还真累啊！你还说呢？害我赔一条裤子，我他妈帮你们偷报纸差点被抓，还好我反应快。你干嘛？被火车撞了？不是啦，脊椎人干我了，他们说我越界，然后把我唱国歌，然后还叫我把手放在裤袋里头，像这样子。然后问我说手指头有几只，然后一大群人打我，一大群打我。那你说几只啊？我说十只啊。对啦，十一只啦。嗯。难怪挨打，丢我们面子。这边人太过分。他妈的！哎，疯狗，你干嘛？我们还没吃。城堡被上蹂躏，我们还在那边吃吃喝喝，给他们死！走，走，走，走。走走。啊，哎，就是他们了。倒霉呀、啊！
签子还给我，把签子还给我，这是我使唤的家伙，小王八蛋！站住！站住！就打你！站住！站住！救命啊！等一下！不要打了，不要打架！放屁啊！这年轻的，别走！话嘛的，走呀！站起来！哎呀呀！哎呀！你怎么又抢我钳子？别别！哎！快点！哎，上来，快！哎，快，躲到芦苇边家。走开，我先来。快点呐！趴下！哦，用点力嘛！趴下！哦，快点！趴下！哦。那怎么办？不要找出来了，出来了！小弟来的快！出来了！出来了！出来了！战斗的小光明，出来了！没用的家伙！出来了！你们在躲着，躲到我交代一次吧！敢打就不要躲啊！敢打就没有用。只会叫我们去报仇，也不看看人家有多少人。白痴，笨，不笨，不笨，十一只会算成十只啊！我越想越生气。哎哎哎，你们快来看！哎哎，快过来看，精彩哎！看什么看？无聊。来、哎，要挤吗？终于要拉我了！花子的裙子好短哟、哎，你看这么难看吗？不要流口水，这样很难看的。不要挤了，让我不要挤了，走开呀、啊！给我看一下，你还跳，还抖。哎，你看你看，花痴那副骚样子，就连舞真的要不要哎？花痴的腰其实还蛮细的。哎，我看应该把他送到金门去闹军去。对对对对，当闹军团团长。陆贝，陆贝贝好，陆贝贝好。你们从哪儿进来的？给我从哪儿？拿进来呢、正好，鲤鱼年华，鲤鱼的年华，一天到晚都是鲤鱼的电话，骚吗？哎，电话老大一个人，陆北北，接电话去吧。哟，陆北北，这
里哪来那么多垃圾呀？去接电话吧。陆北北，你看他们吗？鲤鱼点火，烦死了！不要脸！哼！小鲤鱼点火，打骚包，打骚包，打什么东西？对不对，陆北？哎哎哎，林远，干嘛练舞啊？是不是谁家要开舞会啊？偏不告诉你。你看那个死烂货。林宇，又是你的电话，是西村的陶铁军，说什么跳舞的事情。哎，书不好好念，跳舞，年纪轻轻的，跟个交际花一样，什么东西。看看这些卖国求荣的娼妇，跟西村人去跳舞。迪欧不是啦，迪欧一定是被带坏的。废话，一定是被花痴跟雷姆带坏的嘛。刚才广播说，西村那个王八蛋叫什么来着？陶铁军。陶铁军，你死定了。小弟姐姐，我哥哥说为了你好，你千万不要去参加 party， 说会有危险。回来。嗯。你回去告诉马丁啊，放他的千秋大屁，知道了吗？哦。小弟姐姐，我哥哥说，为了你的生命安全，晚上不要去跳舞。哎，跳舞会跳死人啊！哎，杨伟还说些什么呀？只告诉他，他们两个不要管他，跳死一个少一个。妹妹啊，你回去告诉他哈，不要脸的东西。啊。我们死给他看。哼，记得说什么吧。嗯，不要忘了。哦，好，快去。小弟姐姐，怎么跳啊？小弟姐姐，我哥哥说朱木又有什么话要说了。我哥哥说慢慢说，你哥哥说什么？我哥哥说。哎，我还是有点紧张哎。哎，有什么好紧张的嘛？那边男孩子那么多啊，你喜欢哪个你就跟哪个跳，有什么好怕的？胆子放大一点嘛。嗯、死胖子，给我出来！哼，没事做什么缩头乌龟啊？我看你真是没种外带不要脸哦！我告诉你啊。下次再让我看到你，小心我叫你陈世在恶乱比海明！哼！哎，怎么样？人都到齐了，就等你了。哎，来！哦，对，有没有人泄密啊？没有，没有。嗯。记住，擒贼先擒王，先干陶铁军。陶铁军，我要让你像这土块一样，被我揉烂，捏碎。哎，你捏的好像是一堆臭狗屎嘛！哎呀！你别管我身上。
们现在开始行动，小心点，交互掩护，快步前进。走，走，走。要出水沟啊！哎呀，对，壮志未酬身先死啊！哎，不会讲就不要讲了。陶铁军，这笔账记在陶铁军的身上。呸！拉我一把。你干什么？我还问你干什么呢？你们男生都跑到哪里去了？叫陶铁军给我出来！妈的，有种就不要跟我跑！我又没跑，我就是陶铁军。他就陶铁军，我不知道。他就陶铁军。本来就是。现在我要说什么？我不知道。求就行了，这样。Yes. 哦，你们来了，进来跳吧。哎，有种就下来跳啊！男生都被你们赶跑了，谁陪我们玩啊？你们上，我去把风，你放氧炸。
看我们青年是谁的大小便，谁的大小便，山上的孩子，山上的孩子都没有穿、哎、你们太过分了吧，我的洗脸美妙的音乐，美妙的歌声，原来是小便声，小便声啊，夹到了啊，妈，人家累得跟狗一样，你一个人爽得跟什么似的。你说谁啊？你给我说清楚啊！说谁谁心里有数啊？哎，你心里不平衡的。你怎么样？不要吵了，不要吵，吵什么啊？哎，凤哥，凤哥，凤哥，回来啊！凤哥，有人叫我哎，还是个马子耶，小宝贝。不是叫你的，废话。哎，那个马子好像很正点。小疯狗乖，不要乱跑嘛，乖啊。哎，如果我是那条小狗多好。嗯，哎，怎么样，给你个机会爽一下，免得你老心里不平衡。对，嗯，上上不行了、嗯、调戏良家妇女是要坐牢的。哎，我们搞成你被逼的嘛，啊，怕什么，有事情哥们给你扛嘛。嗯，哎，你要干什么，不要叫，过来，快点，过来，过来，去呀，快点，你快点，你看妈的，你们真打不真打怎么像，那轻一点嘛，再打打，哎呦，哎呦，你去，快上啊！救命啊！别叫，别叫！小姐，对不起啊，是他们逼我的。快点！求求你们放开我！你们要干什么嘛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快点，快点！他们要我。快快，不要啰嗦了。他们逼我，我亲一下好了。再来再来再来啊，你们放开我，你们放手啊，算了不要跑掉，哎，小心点，小心点，下去啊，哎，给你机会，英雄救美，对对对，英雄救美，下去下去下去，哎，老贾，怎么回事，哎，骂死的骂死的，也没什么，你们村里的小孩出了点事儿，我来调查一下，哎，大家伙跟着去瞧瞧去，咱去瞧瞧去啊，注意啊，注意喽，村里头15岁以上、20岁以下的男孩，马上到自治会门口集合，马上集合啊！你们粗皮喽喽，要倒大霉喽！倒地好了，孩子全急着过去，你干什么了？你看跟着摊一摊，我们自己来，让他过去，不是坏的，我的孩子。让我看一看就行了吧，哪儿啊，你不知道，我想出来的话，那个弟弟只有我了解，你让我过去是不是这个，嗯，我也不太确定，不会是他了，他是我们村子里读书最好的，一定是隔壁的那个，那个小子最坏了，现在小王的身体也好，都不是他们了，都不是，那个时候太暗了，我没有看清楚，
好像每个都不是，又好像每个都是。嗯，他是看不清楚，一个是不敢说，自首的罪比较轻哦。你们有没有自首的？都不说是不是？我可要数到三了。一，二，喂，我问他干嘛？不要过去！不要这样！不要这样！我气死我你！你给他找麻烦你！我打死你！松开你！我打死你！人家抢别的，我看骂死你自己发春！三斤白盐不肥膘，坐在被窝里头看黄色小说，你不要跑！我给他打死你！老子的！你爸爸去金门之前，可是把你交给我管的。万一你也有份，别跑你！看我怎么收拾！别碰，我打死你！谁碰？我海涛，你碰，你碰回家，我还是打死你！小子，你别碰你啊！哎，不要吃了，好像还没熟。我饿吗？我也饿啊。来，吃一个。我爸说，坏事都敢做，还不敢过来吃饭呢。这么大个，别人幼稚你也跟着学。落水事件过后，老爸们为了防患未然，曾经非常震惊地开过一次会。香烟抽掉一条之后的决定是，照俺的意思啊，干脆啊把他们统统淹掉。啊，把我们统统淹掉。但是啊，第二条烟抽完，他们又后悔。嗯，哎，都得把撵急了。菜混倒一锅子，好坏都是命根子啊！淹了他们，坏事是断了根。问题是，问题是咱们的根也断了，你们说是不是啊？啊啊，是不是啊？嗨，控制了，屁股。哎，滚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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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，滚！让让！给我！笑的吧？笑的吧？不会啊！哎，不算不算，那带球算了，不算的，不算不算不算。我哪有带球撞人啊？你裁判会不会判啊？你狗子狗子，你什么东西啊？你是你这个人不公平吗？你我怎么不承认呢？你根本就偏心吧你！你个王八蛋！你长得这个样子，我想问你，你长得这么什么样？你根本就不会打篮球，你根本就没撞人，你根本就没有啊！后来老爸们慢慢把这件事情给忘了，但是西村那票砸碎了，似乎并没有忘掉舞会被砸的仇恨。你干嘛了你？又跟火车坐了？不是啦，是西村的人叫我来传话，说要你们下个礼拜最好你们每一个人都穿20条不锈钢内裤。因为他们已经联合了 TTK， 要来扫荡我们村子了。他们说，借一个烟一个，借两个烟一双啊。干 ，TTK 是什么？拉链嘛。怎么会是拉链嘛？拉链是 YKK 嘛 ？TTK 是、杀虫剂。不 ，TTK 是喷子的一种。哎，臭蛋，回去拿字典。
不用了，你们听我说了，结果还是马丁高人一等。他说 TTK 就是土台克的缩写，而且马上下达备战命令。他几乎是含着眼泪告诉我们说，全村的兴亡荣辱在此一战，要歼敌于半途，歼敌于滩头，歼敌于阵地。各位战士们，我们现在检查装备，把装备举起来。锅铲锅盖，唐吉诃德咯，猪八戒与耙子，晒衣架，水枪，香肠，这是什么？排尺啊。排尺能干嘛呢？妈妈都是用这个打我的。好吧，汽水瓶、锅盖、擀面杖、晒衣架、鸡毛掸，那个鸡毛掸的晒衣架，好好好，通通放下。各位，在那么困难的环境之下，大家还能够挺身而出，奋不顾身，牺牲小我，完成自我。大我啊？谁打你？完成大我。哦，完成大我。不要笑，保护我们的村子，我向各位致最崇高的敬意。解散之后，回到自己的岗位上。解散。哎，小心点啊！就像老爸们永远记得古宁头、八二三一样，那一天我们的作战布置，到现在我还记得清清楚楚。爸爸，爸爸！哎呀，你这个死孩子，整天就会往外跑，还快活回去，看我不打断你的腿了！回去。这是我们第三线的民防部队。这是我们第二线的预备队，埋伏在村口，必要时可以增援第一线的主力部队。作为主力部队的我们，则埋伏在最前线。而朱木人高马大，当然是主力中的主力，同时也扮演着诱敌的角色。哎，停车停车停车，停车！干什么你？嗯啊！我跟伯父打招呼。哎，伯父好。走了。哎，伯父再见，伯父再见，再见。
不要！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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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这场战役就这样草草结束，所有的人都记得马丁屁滚尿流的样子，只有朱木跟疯狗不知道。知不知道我们都上报了，而且寒假也提早，从今天开始。为什么？我们都被退学了。哎，你怎么办？我们都准备看你上大学。都是我不好，一泡尿早不撒晚不撒，偏在那时候撒，一撒想收都收不住了。老爸们又开了一次会，一条烟抽完的决定是，照咱看的，干脆都把他们送军校去磨练磨练算了。抽完第二条烟，他们又后悔了。哎，不撑不撑啊！万一他们毕了业当了官，爬到咱们头顶上，我们管不了不要紧呐、啊，反而让这群无法无天的小子管老子，那还有什么天理呀、啊？我倒有个方法，干脆找一家C119，把他们空投到大陆去算了。要打，让他们到那边去打个过瘾，泡妞那更好，还可以把自由的种子散布到铁幕里头去，对不对？朱木和疯狗出院后，寒假果真开始了。我们闲得连心都寒了，白天没事干，晚上没处去，村外没地盘，村内没地位。那时候啊，我们真是连狗都不如啊。赖皮，赖皮，赖皮，回来，不要跟那些烂兄弟学坏了。赖皮乖啊，乖，我们回家了啊。赖皮乖，不要跟他们。你们听听啊，这是什么对白啊？气死！哎，走远一点嘛！哎，太高了！你们乱叫一下！哎，你过来听啊！走远一点！越想越火大！哎，打到我了！拿我们跟赖皮狗当兄弟比！哎，这样好。喂，你们本来就兄弟嘛，他赖皮，你疯狗啊！站起来！来，快点一下嘛，快点去捡球啊！你快去捡啊！你他妈的！喂，你干什么你？早就看你们顺眼的，我是开玩笑的。哎，你干什么？你他妈的！你他妈真的好，不要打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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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长得哎，你们看，你们看，你们看那边，村子失火了，
是哎，烧得好厉害啊，好像是花枝家哎。你，老天有眼，烧吧，烧吧，最好把这个地方烧光光了。喂，别事，咱去神庙走。可是，花枝家后面是小迪家哎。辛苦辛苦了，擦把脸啊！谢谢你们啊！要不要我拿件大衣给你们披一披、啊？不用了，不用，谢谢。你们呢，真是见义勇为啊，让人佩服哦！谢谢你们啊，年轻人呐、啊！看以后会不会有人再叫我们狗兄弟？嗯，谢谢，谢谢你们，干得好，你们干得好，哪里哪里，都还在念书吧？哎，我给你们报到学校去，去记个功。哪个学校？沈山东。啊、哦，几年几班啊？我们都退学嘞。啊？那边有人找你，小心点。你们等我一下哈。对不起啊，我是有眼不识泰山啊，原来你们都很有名啊。他们说啊，你们是救火无意，放火有心的。什么？谁说的？谁说的？放屁的。好了好了。是谁说的？你们自己有数。是谁主使的？说出来。自首的话，罪比较轻。我数到三哦。一，我操！二，三，你让俺过去问问去啊！我命起了，打死！哎，好好，哎，老谢，先不要动手吧。哎，老谢，树开大，你小声点，别吵吵吵。我忍我，我忍我，你讨厌，等我吵你，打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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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，打你爸爸来了信，已经办退了。他老是觉得自己常不在家，你妈才会跟别人跑的。你也知道，他下半辈子就全盼着你了。
现在一回来，看见书也没得念，又到处惹人嫌，怎么办呢？我恐怕不能跟你们在一起了。你们也知道，我老妈的事，老爸已经受够了。我和我老弟不能让他再有负担。再怎么苦，我也要带我老弟过日子。你们也不小了，也该打算打算。你他妈不要再讲了好不好？我都快哭了。干，兄弟做假的，要养老弟不能算我一份吗？其实，就算朱木没有讲，我也想撬了。我常在想，老爸们世界已经够小了，我们还要跟着窝下去，甚至于走他们的路，难道我们就不能自己出去打天下吗？要打是没问题，问题是去哪打呢？外面的世界有那么大，我就不相信找不到一个适合我们的地方。去台北怎么样？我听说台北很开放，好多女的都挺着大肚子去上学，过瘾呢。真开放哎！妈的，我躲在被窝里偷看的东西，台北抬头就是。
还放大嘞。老板，哎，嗯，这件衣服是不是现在台北最流行的？哦，真的哦。嘿嘿，少年啊，你刚讲是道教的啊，即摆台北上流行的呢，十个有七个拢穿这款的呢。嗯，去问他，这件多少钱？老板，哎，这件多少钱啊？哦，真的哦，120了，公定价了。120块？什么东西做的要120块？老板。因为我们乡下来的老土啊，我们台北住了有20几年，老台北了，开这种价钱，可老子。好的，啊，你们还搞买衫大行，安尼啦，你死人过死鸟，剩你衫了就好了。嗯，哼，台北人想唬我们呢，门儿都没有。哼，我是谁啊？这个，可是一流尖钢的，尖的尖的，你尖的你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老土。嗯，瞧这土驴，一定上当。啊，头家，嗯，这钱要偌济？阿跳，不离给100啦。100。嗯，嗯，60啦，买来唔太啦。少年，来，啊，拉你啦，哎，骨体淡薄。60。骨体淡薄啦。60啦。啊好啦，红头巾要出门了，好你啦。给我记住这条路，嗯，我一定要把它变成是我们的地盘。到那天，哼，这个老小子就死定了。嗯，哼。哎，欢迎光临，几位？两位。哦。哎。来，哎，小赖。啊，你这是倒位去了菜卡？啊，不是，这是啥？是汤还是粉啊？奈啰啰啰啊！啊？这是要有地价是吗？是啊。哎，啊，是我讲的，才要阮吃，也唔紧，赶紧旁来换，讲安那安尼啦。换是吧？换。哎，等等，小蛋，卖掺猪油啊！加掺一寡盐，好。啊，你忙。慢用。哎。哎呦，你今天风大脚了。哎，对不起。对不起。对，啊，哇，那你这咸啊！哎，这句吼，咸是不是落价啊？啊，无你是要讲咸是哦？咸？哎，不会吧？哎，这汤哦，打才样起来尔，还阁真清气，你家啉看嘛。好啊，看嘛。不咸，不咸，不会咸嘛。怎么会咸呢？不会咸。来，我敬你，多喝一点呢。哎，你们要多吃一点菜，多喝一点酒，知道吗？晚上喝醉了，怎么回事啊？没问题，我告诉你们，只要今天晚上喝醉了，我一个一个送你们回家。真的？配合你啊！来喝酒。来，干杯。哦，你酒量不错哎。不行了。哎，来了，嗯，你又有什么问题啊？我叫的是牛肉，啊，你拢捧牛肉来，啊，牛肉包无在包，袂输咱牛肉干同款的啊。嗯，你有没有搞错？是厨房搞错，又不是我搞错。牛肉、羊肉有什么不一样？有的吃就不错，哪像我们想吃还没得吃呢，真是气死我了。
我陪客人喝酒，还不是为了你的生意？我哪里错了？明明是客人太挑剔，忍耐有个限度的嘛。吃一块肉又怎么样嘞？偶尔失误一下又怎么样嘞？客人也没说什么。嗯，好好好，您讲的拢有道理，是我唔对，但我工钱都拢给您啦，您应该请啊。你会后悔的，再考虑一下。唔免阁考虑啊啦，你俩应该回去啊，请。嗯，那我们走吧。嗯，哎，他一定会后悔。嗯，一分钟之内，如果他后悔叫我们回去的话，我们就再给他一次机会。嗯，哎，小大呢？回来了。哎，你看吧。请您先将这个换落来，才倒转去。给我记住这里，有一天我一定要打下这个地盘，到那时候，那个老小子就死定了。忘不了台北的前十天，那真是他妈的战国辉煌的日子。十天里，我们看中了大大小小35个地盘，每一个地盘都惜春的十倍大，漂亮的马子啊有惜春的千倍多。那个时候，只要想到那种光辉灿烂的未来，我们兴奋的连脚底都冒出热汗。天早上，一切通通改变了。像的像的，破坏的扫头卡呀！有没有身份证啊？有，学生证可不可以？青菜青菜了，嗯。古西装四领，破皮鞋一双，后边我四粒，中国的雷棒一支。哎，啊！哎。李站长，听话了。给我记住这家旅社，我一定要把它变成我们的地盘。到那一天，他妈，我们都饿死了。走。那一天，马丁仍不死心，带着我们又重新巡视那35个地盘。我们像抱着必死决心的战士，等待着一场激烈的战斗，好好攻下一个有吃有睡的阵地。但是，可叹的是，我们竟然找不到敌人。
小兄弟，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啊？啊？哎，不要怕嘛，啊？他是谁呀？不知道哎。这个老小子是谁啊？不知道啊，摸摸我的手就给我钱。哦，这么好。他还说了，要是我们没有钱用的话，明天到红楼戏院去找他。那就去啊。好奇怪哈，摸摸手就有钱。别忘了把手洗干净，搞不好钱会给多一点。不是啊，他们要马爹也过去。为什么？不知道啊，他们说你白净白净的，很有意思。我他妈的才懒得跟他们混，谁知道他们想干嘛？靠，你就不怕杨伟被人家干什么？妈的，人到就少找借口，连老头子都不敢过，还谈什么鸟地盘呢？今晚吃住都不用愁了，一双手一百，两双手二百。来，坐，来坐，坐。他妈的下流的东西啊！不要脸的东西，你干什么？下来啊！还有什么脸啊？还有下流啊！哎，不要打人，大的你啊！你赔了啊！你别打人，有话慢慢说。去你妈个蛋！你们都一样，不要碰我！不要那么冲动。干什么？我不知道啊。算了啦，我能不能啊？啊！我敢在台北这样打人，你敢不敢？叫什么？你敢不敢？叫什么？去他哟！你畜生！好了啦，不能打。算了啦，算了啦。哎，他走，你别走嘛！你神经病啊！没事，我告诉你，你是不是打电话叫医生来啊？出人命了！啊！再不送医院，出人命了！师傅，你没事吧？啊？你没事吧？师傅，散了，散了！打电话叫医生，怎么样啊？哦。哎，进去了，我有时候真搞不懂你，打架比谁都带种，悍得很。可是有时候你又像娘们一样，像你对老弟，还有今天在戏院里面，都快出人命了，你还去扶人家。没有了。那时候我只感觉好像我爸躺着，那种年纪，那种样子。操！这几个晚上，我也常想到我妈。以前挺恨她的，现在想想她，
搞不好跟我们一样，有一天什么事情受不了就跑了。现在真替他担心，像我们年轻力壮的男人都快活不了，他怎么活？干，你现在更像娘们了。台湾有那么多人，你有没有听过台湾有人被饿死的？不过快了，就我们这几个。操！大姐说，你们怎么把人电铃就到我家，还睡我床？起来，起来！嗯，还不快起来！走开了，你们离开我家，走开！下面啊，这外面行嘞，你知道？这水管大水桶多，人被桶多了，我不知道。喂，这两天都没有看报纸，他们一定有登报找我们，会不会啊？一定登过，而且村子里面一定鸡飞狗跳，哭声震天，对不对哈？铁的，哭死他们，一定。哎，今天我们打多大的？哎呀，五十只羊一菜啦，那么大方啊！哎呀，阿拉羊胃不辣那屋里向啊，干嘛小三个铜币就挣下来了嘛？好耶！真的呀，我们家红果冻磨的也好，我可以省二三十块钱就来打牌的。什么样的女人生什么样的孩子，没办法。你已经杀千刀死了算了。哎，如果马丁死了，我会为他守寡。守不住啊！你干脆赔偿算了。不要收，还要吃啊！啊！你他妈的！怎么了？我每次都公平留一半给你，可是你每次都只留一口、两口给我吃。我的饭，我以为你不吃，给阿迪了。别看我们连吃饭的钱都不够。可是睡觉的地方可摆谱喽，我们不但在华盛顿，
罗马、威尼斯睡过，甚至连帝国大厦和白宫啊，都随便我们挑了。每天啊，最早起来的人总习惯去找一份中央日报回来看，因为老爸们除了中央日报，他们好像不知道这个世界上还有第二种报纸。至于为什么看报呢，虽然彼此心照不宣呢，其实啊，大家都知道是在期待一种和平的曙光。怎么样？有没有消息啊？他们终于主动开口了。他们说什么？是不是让我们回去啊？没说，只说在外行为自行负责，就差没说断绝父子关系。我们回家好不好？是你闹总先开口的，我可没说啊。你他妈的，干什么这样？你自己也想回家对不对？都是你抓来台北打天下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他妈好了嘛？谁叫你跟的？自己没准怪别人的。你快打了来，动手了的。你他妈的好了。放手！我要回家，我要去报纸，我要回家。回家，就算要回家，连车钱都没有。如果大家都说好要回去，我还可以去让人家摸手啊。慢一下嘛！什么？开口叫慢一下啦！什么东西？妈的！哥，肚子好饿、啊。等一下，哥弄点东西给你吃啊。好了，我就不相信这年头靠勇气搞不到钱。对对，有屁呀！我赞，不要了，你买几个黄金？不要了。阿弟，
哥哥去拿钱，给你买很多包子吃。你不要走，在这里等我。啊。走吧。亚弟啊，你轻松起来不？学生在做卡片的啦，随着你算绝对袂歹。巴黎啦，哎，捧场一个啊，好不好？来来来来来，你们这里谁是老大？哎，家门你有什么资格？我们几个是嘉义市场口，现在正在跑路。想当店郎啊？啊啊，是安尼哦，啊，等你啊，我爱较早讲，平平大家拢兄弟啊嘛。好啦，我吼，带你遐介绍者，哈。行。哎，就是伊啊，就是他，是啊。大佬。哎。哎，娃子。拿个五六百来，到嘉义，我们一样罩你。哼，爱讲笑，小可代志，跟我来。这么简单。很好搞定。小心啊，爹啊。你娘到底啊。我先倒过来。你娘的，糟了！你怎么还会倒起来看我呀？台北女人都这么凶啊，老的小的都一样。我老弟，他们还在外面，你不要管我。他妈的，快呀！阿迪呢？阿迪不见了呀！算了，别找了，反正被人家捡到也是送到育幼院之类的，你一辈子妈的也少了一个负担呢、啊。妈的，你讲什么狗屁话？哎，你发神经病了你？干什么你？你神经病啊！那天早上我们醒来了好久，才发现马丁不在，我们彼此连问也没问一声，好像这个人一直不存在一样。朱木叫我们回去，他说他要留在台北找弟弟。如果找不到，我想我一定会自杀的。你们还是回去吧。
就是知道你会自杀，我们才要留下来，要不然他妈谁替你收尸啊？你这么废。第二天黄昏，我们问出眉目，走进警察局时，一切就结束了。哼，你那个弟弟啊，实在有够厉害的，昨天晚上一口气干掉我们三个便当呢。嗯，这个要填吗？嗯，问他什么都说不知道，一直要找朱木了，害我们哦，差一点要打电话去日本找他呢。后来呢，一直哭啊，好在啊，有一个刘英陪他，还陪他睡了一晚上，挺有缘分的哦。什么叫刘英啊？哎，你要问，就是没有执照，在路边拉客的妓女啦。啊，哦，哎，你老弟跟他睡，万一生芒果破世界纪录。哥，哥，谢谢啊，拿去，谢谢啊，谢谢，交给你了。可以走了，可以走了。哎，谢谢，谢谢，哎，谢谢，别客气，谢谢啊，谢谢。嗯，我要妈妈。好啦，回去妈妈就在家啦。我要妈妈啦。哎，好了好了，你真卤味。说来也算幸运，走出警察局之后，我们竟然在朱木老弟的口袋发现有钱，有大钞，也有铜板，大约300多块，不但够买车票，还够我们上澡堂把自己弄得体面一点。疯狗一直说要带阿弟去检查，他怕那是阿弟的处男权力金。不过总算可以回家了，车上我竟然还梦见快乐地去上学。天，哎，有没有赚很多钱啊？缺海了吧？哎，走吧，去打一打就好了。打他不抬举他了？哎呀，这人都回来了，你不打一打，老是讲着行吗？啊，走走走走走啊！你也去，去打打杨伟吧。啊，走，好嘛好嘛，打就打嘛。可怜哦。都瘦了哦，还差点壮志未酬身先死哦。哎，杨伟啊，台北马子怎么样啊？钓了几个？滚了你！我跟你们讲哦，你们啊赶快回去哦，你们的爸爸准备了丰富的早点等着你们呢。哎，忍着点啊，没关系，天冷衣服厚嘛。哎，不要反抗哦，有战争才有和平嘛。哎，对对对对对，我打上好你，你这个熊孩子，不怕离家出走，你还回来干什么你？走啊，滚呀你！你走了你就不要回来嘛你！你回来干什么你？活活气死我你！打死你！我们打啊！打你！打死你！别气死我自己好。恭喜你，大，我大，有本事你滚啊！干什么你？啊，回来就不要回来，出去就不要回来嘛你！我大，熊孩子，你气死我，气死我！你要下来！爸，你坐，下来干嘛？爸，妈给我钱。你，我大嘴打死你！我靠，恭喜你们！我知道啊，我叫你不听话。妈喂我吃饭，还有抱我睡觉。滚呀你！滚呀！谁叫你去打人见人的？跑出去就不要回来。谁叫你去的？没有中你。你说话。丢脸啊你。
是干什么你？作孽呀！你出去就不要回来，别他妈！你不是我儿子，谁叫你去找他的？你不要脸，没出息！你他妈！这就是我们那个寒假的故事，不过也都过了很久了，一切都变了，村子改建，我们也长大了，花痴成了有名的歌星了，花边新闻不断，老换男朋友，老没事就出国充电，也不知道充哪门子的电，邪门的很。马丁，哼，有出息，大学真给他念完了，现在在当兵，大头兵。疯狗正好是他顶头上司，因为疯狗后来进了专修班，现在都已经是三条杠的连长了，听说挺照顾马丁的，每天把他照顾得屁滚尿流。动作快点。跟他老爸和迪儿他家合开了一间杂货店，生意挺不错的。我始终搞不懂的是，几年前回家的那天，我们挨打的时候连哼都没有哼一声，他却大哭起来，而且还哭了好几天。不过小迪大概就是看他哭得可怜才跟他好起来的吧，要不然好好的一朵花怎么是至于我，杨威，请注意“威”字的念法。哎，谢谢。跟女人有缘嘛，所以结婚啦。而且经过那一次的经验以后，已经变成一个什么都不怕、顶天立地、堂堂正正的男子汉了。老板娘，你们店里怎么一个人都没有啊？你们老板呢？哎呦，不管了。